孤寡女儿小珍八个月瘦40公斤，真相终于说了。女星小珍八个月狂瘦40公斤，好身材加上漂亮脸蛋，让不少网友都夸她香变了一个人。但其实在她疯狂瘦身的背后，还有个相当阳暗的原因。为了女儿，小珍近来上 TVBS 看板人物娓娓道来自己减肥契机，也透露自己的成长背景其实是不断的分离。小珍描述自己出生时爸爸还在登台作秀，是妈妈一个人拿住脸盆到一个专门替人流产的医院生下了他。而他出生后爸妈打拼事业，他则交由阿妈抚养，直到6岁。小时候没人教，也不会知道世界上有爸爸妈妈这种东西。但到了他6岁，爸妈在悉尼一区租屋，就顺便把他接回去。加上之后父母离异，他又被安排出国念书，从此再没什么机会跟阿妈相处。主持人方念华也忍不住说道，所以也许这也是一个执念，是你的坚持。小珍也承认，我对我的小孩，我不想让他经历这一切，分离是一个很悲伤的事情，我不想要他经历这一切。因母爱而强大，小珍也透露，其实想要瘦下来，也只是不舍女儿陪她进出医院，希望能重视健康，陪伴女儿更长久。